Hello。咱们今天的主打就是一个，我们要穿越回进行一些非主流的游戏。嗯，丁哥就是那个年代的。哦，你说的像话吗？我说的是第一法哥。说实话，这还挺热乎的，只是丁义掉毛儿这个。哈哈哈。你若回我翅膀，我定飞你整个天堂。该我了吧？你若回我，你若回我万卦，我定飞你整个手指。我是真不知道这个东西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两眼一抹黑，就只有一个翅膀和天堂听过的。翅膀天堂，你若回我翅膀，翅膀，我定飞你整个天堂。再加一个，你若回我翅膀和脚趾，我便回你天堂。OK， 下一题。姐妹翅膀，不知道。人生路上过客很多，过客是个重点啊。你在编，每个人都有各自的终点。他人过客虽终点，不是，而我终点虽有过客。你要融入到他们那时候的那个想法里面去，你现在还是太远。对吧？我觉得太文学了。对，你需要再带入到他们那个时候。他人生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人生路上过客很多，每个人都有各自的终点。他人，我祝他们早点到终点，而我一直在路上。这个有说法，这个很接近，这个非常接近。怎么样？可以可以。他人向东向西向南向北，而我向你。哦，那个时候的土味情，我觉得还是没有我的这个来的来的强一些。OK， 走错了路，记得导航。走错了路，记得爱错了人，不免彷徨。哇，大师，走错了路，记得问人；爱错了人，爱错了人，记得。问路，爱错了人记得找爸爸，走错了路记得回头，哦，爱错了人记得回首，自首，想哥得了，自首，喜欢低头却只能仰望天空，可以可以。哎，符合固定情境。喜欢清风却只能，它一定不是大家想象中的什么。喜欢缺风吹清风却只能享受你的，却不及你的温柔。温柔也太不压了吧。一定是温柔，却不及你的温柔。一定绝对是什么翁开押韵的。我觉得一定是温柔，信我。却感受不到你的温柔，却竹篮打水一场空，却只能感受你的温柔。我就猜这个只能感受你的温柔。喜欢清风却逐渐的中庸。来吧，公布答案吧。前面是喜欢星星，却只能仰望天空。喜欢星星，我早就知道的。哦，却感受不到你的温柔。却伸手抓空。我说是个翁吧？喂，我有个翁是不是啊？中庸？哦，没有没有。与其慢慢让爱变质，还不如趁爱完好时制作成碉堡。标本，一定是标本。制作成酸奶，一定是标本。制作成蛋糕，制作成无骨鸡爪。我猜一首标本。我也觉得是标本。我觉得是标本就不变质了，烂不了。酸菜。啊，标本，标本不是酸菜吗？什么山药够高？天要够高，地要够宽，才能够有你的温柔。确认，山要够高，海要够宽。哦，对哈、哦。天要够高，海要够宽，才能享受宝贝的温柔。够宽、天要够高，地要多够宽。他就是抄了这个答案，只是我要改成墙要够高，只是不愿意在两分钟前说出来，硬要编一会儿。就天要够高，地要够宽，我就直接就定这个答案了。对，我是天要够高，海要够宽，山要够高，海要够宽。
这题我放弃，兄弟们你们上。每天早上醒来要先是要先想你几分钟，再想你几分钟。每天起床先要忧郁几分钟，再抠脚，再抠脚。两眼一抹黑。那个时候就摆烂了。对啊。服了，我有几分？告诉我吧。风，哎，他能听这么久吗？拿到就得关了。桃花朵朵开，就叫桃花朵朵开。下一句。我坐在床上。干嘛呀你要？倒头水。睡醒。就开白，答不出来，你接着放吧。别，不用不用。石头的鸟儿连成对，你看看，金哥，成双对，情人心花儿开。好，下一首，下一首，下一首，神秘力量。听我说，哎，哎呦。你答不出来是吧？手牵手和我一起。哎，错了。对的，跟我一起走啊！啊，行，怎么是跟我一起走？手我们一起走，跟我一起走，我对的。你怎么是对的？答不出来是吧？享受快乐的生活，创造幸福的生活，明天依赖不及。这两位都错了，这两位都错了。明天依赖不及，我知道，今天秒嫁给我。在你耳边对你说，我没听过，你就别问了我。对你说，哦，今天你要嫁给我啦！今天你，哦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明天我要嫁给你啦！明天我要嫁给你啦！不是，你要嫁给我，怎么不可能是我？我要嫁给你，真是我要嫁给你，真是我要嫁给你。今天我要嫁，今天我要嫁给你了。对不对？我今天你要嫁给我，我要嫁给你，是多么坚固，多么。继续啊！我爱你，爱着你，就像老鼠爱大米。你身上有大东西。你身上有他的香水味，觉得是我鼻子犯的罪，不该是有的，不该嗅，错了，不该嗅到他香味，他的脸，不是，不对，麦，给麦。我能说吗？香水有毒。他不能说。香水有毒。雨夜夜将我们的青春。哦，栀子花开呀开。栀子花开呀开。哎呀，我这道题都没答上来。栀子花开。怎么剪辑是吧？你答不对了就开始玩剪辑。方哥剪，我告诉你，好，这样玩啊，行，来。充满我的爱，我知道，充满我的爱，爱情买卖，哎。我在唱呢，等一下，我说歌名，你唱你的，你唱你的，给你五块，你别说了。哟，太牛加倍了吧，丁哥！哟，唱不对是吧？你丢了良心债，错了。充满我的爱，你背着我离开，最后只剩下想的我眼泪掉下来。这两个人都对了。充满我的爱，背着我离开，最后只剩下我眼泪掉下来。就这个。眼泪掉下来。什么叫各0.5啊？亲爱的，哎，我知道这个，哎，我知道这个。给我，亲爱的，你慢慢飞，小心前面带刺的玫瑰。所以这首歌的歌名叫。送你99朵玫瑰花。哎，不对，我天，是送你399朵。亲爱的，你慢慢飞。
你慢慢飞，亲爱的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亲爱的飞，亲爱的，什么鬼？亲爱的你飞。不是，这首歌叫《鸳鸯成双对》。啊，四个字。啊，蝴蝶成双。蝴蝶成双。蝴蝶对了。蝴蝶啊，两只蝴蝶。啊，你现在哪里？我那个叫客官，不可以。我真不会，跟很像那个某天某月某天刚才放的那个一样啊。唱歌了，下一首吧，对不起，下一首吧，下一首吧，没听过。你再放一次。某天某月某个，你会不会？来，我们再放一遍啊！不能不能不能这样！大家回到位置，好吧？你会走多久？你会走了想？不，有可能歌词还没，你歌名还没出来。你刚说的每个字儿，歌名没出来，你把说的每个字儿给我完整的复述一遍，都算算他对，行不行？你就让他把刚刚那几个字儿用普通话完整的说出来，我们都给他分，行不行？你说。你为什么想？你会在楼下啊？你会遮得笑？你会在楼下啊？你会在楼下？我会在跳楼。你会在楼下跳楼？断了的弦。玫瑰花的葬礼，玫瑰花的葬礼，埋葬在什么的爱意里？我居然偷了一分。如果再看一眼，这个是对了。如果再看你一眼，你会不会有感觉？对了吧，应该对了吧。如果再看你一眼，你这首歌如果再看你一眼，这首歌叫《容颜》，这首歌叫，这是许嵩的是吧？颜红颜，红颜脸颜，颜颜，坐下。喜欢你任性时候可爱模样，你就是我心中的棉花糖，甜蜜的棉花糖。我先的吧，嘿嘿，谁的吧？啊，我说出"至上励合"这四个字，能不能再给我加一分？不懂你有没有对我一点点心跳？爱我的话。啊，是这歌啊？啊，是这歌啊？哎呀哎呀，我以为是十秒钟你房间打扫完毕。你怎么？你说的像话吗？十秒钟你房间打扫完毕。我的话，听我回答我的爱呀哎呀，没。这不是你唱过的吗？才拥有穿越。拥有穿越过那暴风雨的力量，曾经的我想抢就抢，我就想亮，这一年夏天有那个半跳也算点。这是不是体面？想唱就唱，想唱就唱，想唱就，对啊，想唱就唱，要唱到响亮。分手应该体面，谁都不好了好了，你要说抱歉。始终离不开你，始终拖那是拖子啊，它是火星文嘛，我知道了，始终脱离不了心底的那份凉意。哇，对了，还真是。翔哥回来研究吧，翔哥。我一复兴一下。不是这个底为什么上面的点变到上面去了？
这个脸为什么是一个偏旁？眼影盘。这个心为什么在上面？心眼，真没必要，真没必要。我不想当成那种小时候文艺团的那种。眼。完了。这个很不。春天。这个很朋克呀。健壮的青年，有铁一般的胳膊和腰脚，领着我。我是只能画一点是吧？真有妖怪！我给你画个口红吧，你今天应该给我画吧。Shining。啊，这个你可以擦掉就行了啊。我现在应该跳歹徒舞。我被黑暗力量控制了。王明明，好吧。哇哇，你像吃那个墨鱼。哇，好帅！控制了，哇，好帅，是帅的。我被黑暗力量控制了。两波亏欠，两波相欠。我看的是两包淀粉。两波相欠，两个勾芡。你换一个，你换一个，你换一个，你别给我涂黑的。我给你，快点，好看一点。快点，我给你打个。侧影，快点，快呀！快呀！求求你，我给你打个侧，看，我给你打。吉他给我一把。丁程鑫，你完蛋了！可以可以，前面就这个，已经还好。我的。左眼用来忘记你，右眼用来记住你。一切都结束了。我一切都失去了。不是，你是怎么你当时惩罚我们的？他果然是那个年代的。你还要怎么惩罚我？没事，我慢慢来惩罚你。别闹了。哼翔哥画个什么？给你打个腮红来，别腮红了，不好看，丁哥。快一个，快一个，这是口红吗？不是，这是下颚线。这一笔都很精彩。下一题了。腮。我只拥有你。别，我不适合紫色。闭眼睛啊！天哪！三二一，欧美妆，你给我画对称吧，还是很对称，巨对称。看看，不行，太浅了，太浅了。好好，画深一点，要来点。好，你那边。哎，你不如给我拆弄个头套。啊，怎么没墨了？哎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哎，这个口红好，口红好，哎，口红好，口红好，哎，纸笔了，好，可以。我现在是什么鬼呀、啊？我一定要赢！来，下一题。年少的我们，真对了。不是，这版本打怎么打、啊？好吧，冷少。从那个年代过来的人怎么打呀？哎，那你这边给我来一下。哦，我给你画一个这个。对，好吧，画个这个，我叫。我用我高超的技术。不忍心离你而去。哦，我知道，我于心不忍的离你而去。版本答案怎么玩啊？开了。哎，不是，开脚本怎么玩啊？
这有卦怎么打？神秘力量，现在还锃光瓦亮的呢。看干什么？怎么又是黑的？给你弄个很帅的，相信我。有点小痒。帅不帅？帅不帅？惊呆了，老铁，这是什么表演？说好的不自己不能给自己装扮。有点小刺鼻的方向，调皮的问我你今天漂不漂亮。刻骨铭心的爱，我还没赢过，我甚至还没有开过口，在这个环节。然后我吐口了，那你自己吐吧。对，我快画个啥呢？真是艺术。像你这样的大师手法一定很厉害。我现在要换一种音色说话，不然回学校之后会被别人发现是我的。安博的灵魂被风撕扯。加入我吧，丁哥。来吧，都加入爱。我们是爱人。我天，写字儿啊！你也太好看了吧！你也太好看了吧！来，弄潮儿，弄潮儿。大家好，我是赞爱家族群主冷少。这你还少了一句话，老师，粉笔借我一下，不过分的。Thank you。30%的懒惰，20%的摆烂，50%的好吃懒做，组成了这个世界上无用的东西。Hello everybody, my name is 丁春信。You can call me 爱。反了反了，爱在这里。You can call me 信。我叫小丁，你可以叫我信。借用一下你的粉笔，不过分。Thank you。说中文。谢谢。Work。我有20%的赞，我有30%的干，还有50%的是水。爱干水，爱干水。组成了我的，组成了我一天的饭菜。爱干水，组成了我的身体。我的兴趣爱好还没说呢。你说，我的兴趣爱好是做干，做干水。我的兴趣爱好是吃饭。